洗干净。我刚才是在摸了煤炭，我不小心啊痒，我抠了一下，看我烧的是煤炭啊，这边没有柴火啊。要是没有这个煤炭的话，我早饿死在这里了啊！拿了煤炭，刚才不小心抹了，在脸上抹了一下。谢谢大王的2个人气票，谢谢啊！多少钱没写？我也忘记了，我也忘记啊。煤炭是买的，35一袋，50斤啊！我跟你说，我是全网318上最真实的一个主播了啊！真实的不能再真实了啊！1是1，2是2啊！是怎么地就是怎么地啊！是捡的就是捡的，是买的就是买的。对，这个焦炭35一袋啊！开直播怎么火的呀？讲就是那天在那里直播间有很多大哥大姐，当时在我直播间，当时万念俱灰，生无可恋，想着吧，出来快4个月了，啥也没闹到，然后就一边直播一边就录那个视频，也没想着人气，他那个视频会爆啊，就小爆，还不是说大爆啊，1万多点赞，我拍这么久，拍了几年的视频没有1万点赞的啊，从来没有，就那一条视频，可能是苍天有眼，黄天不负有心人。但是现在虽然说你有人气了，就是稍微有一点点人气了，你就要做节目，就要把人气要留住啊，不容易，兄弟们，真不容易。谢谢你最好看啊，谢谢。你看有些人一进来就是啊，你没挂呀。怎么还活着呀？就他们不了解情况啊！我也不是说他们都是坏人，他们都是那种生来天生就是黑粉，不是，他们只是不了解情况，他们只相信眼睛看到的啊！而且那个视频是几天，差不多快1个星期了啊！故意卖惨，脸上那灰抹上。我故意卖惨，你又支持我没有？是不是？还是你之前支持我呢？还是之后支持？所以说，我不想跟你们纠结这些事情啊。我1没带货，2没坑老铁啊！你们怎么不去坑那些带假货的去喷呢？啊？是不是？我在那里做个直播，你们就是一上来就是还没挂呀，是不是？我这个作品2万人啊，那条视频在哪里啊？你去翻嘛。你看啊，一来就是还没冻死啊！谢谢我树哥的加油，谢谢。啊，出来自驾游啊，穷游是我自己啊愿意的，愿心愿意啊。我拍那个视频也没碍着你的事呀，是不是？我只是说一下自己的感受啊，实际情况呀，啊，太难了，兄弟们，心理承受压力，不强的千万不要干直播啊！你但凡有点人气要被喷死啊！我没事，加大力度，老铁们啊！你们这挠痒痒都不够啊，加大力度啊！一天天的啊，可以无视啊，有时候稍微解释一下啊。欢迎大王，欢迎大王！兄弟们一起帮主播点点赞，哥哥姐姐们啊，点点赞，老铁们啊！
哎呀，哇，我感觉这个火锅底料恰到好处啊。可能那呢喝什么？可能那呢喝饮料。不行，我明天要买芙蓉王啊！我要做出巨大的反差。我明天要买和田鸭啊！我拍视频买去。欢迎，谢谢，我相信王老五的关注啊！我刚才拿煤炭了，看啊，不小心有个蚊子，我一摸啊，全脸上都是啊。哈，没有水啊，这没有水啊。这个猪头不知什么时候才能吃得上啊，老铁们，多煮一会儿吧啊。谢谢柠檬味的小星星啊。这高海拔，这里是海拔4700啊。建议大家到了高海拔地方不要搞8+1啊。这个肉应该很好煮吧？这个肉的话，反正慢慢煮，不急啊。还有人说我在张家界，来，我给你们看一下，谢谢二哥啊，谢谢二哥，给你们看一下我现在在哪里啊？我从出发到现在快4个月了。看一下我在哪里啊？天气预报啊，定位实时定位啊，安多县啊，我在安多县啊，老铁们，那曲市安多县。现在如果说往回走到格尔木啊，这之间的话就有700公里的无人区啊。那么你如果说不走无人区的话，你就要去拉萨啊，走拉萨走318回去，那就要多400-500公里。我现在就看开播能不能挣点园子啊，走无人区啊，到格尔木。哎呀，茶在动了，兄弟们。牙挺白，是因为胡子是黑的，脸是黑的，所以说显得白啊。我的牙黄啊，一口大黄牙，一口大黄牙，老铁们。没有回来，回不来啊。用小刀割一块吃啊。太腻了，我不想吃。伤人。我就切点豆腐皮，切点橄榄哦。
我老家是张家界的那个老王，我们是老乡啊。